海东心，第一节，华语的。昨夜雨疏风骤，浓睡不消残酒。曾问卷帘人，却道海棠依旧。知否知否，应是绿肥红瘦。第二节台语。今日心情无停起落，享受甲忧伤未满足。借问忘福世人，就讲心中不安。知无知无，应该是主在拍门。第三节，家在心思开始更新，活命无看金银多少。借问忘恩做人，就讲开始追求。知无知无，应是注定至宝。第四节，如今心智已经改变，人生的价值在目标。借问敬虔义人，就讲福音讲传，知无知无，总是主恩教用。